Hello， 大家好，我是桑卡，欢迎来到我游戏频道。那么今天我们要为大家介绍七大最释出的更多小奖哦。那十抽卡片的有戴安娜以及戈塞尔。好，那这两张卡片都是新的金恩的一个专武哦。那这个专武的部分呢，主要戈塞尔是无视平鲁顿，那么戴安娜主要是撑血量以及排珠，还有解石化珠。所以如果说你有要练金恩，再练这两张小奖就可以了。那现在我们来看一下更多小奖的介绍。首先是马林，那这一张的 CD 是8哦，它是三回合的持续效果。那在这三回合之内，会将双队长的职能转成共10力的暗强化珠，并且会电击敌方全体无法行动。那主要这个小奖我来看，大概是解那种电击盾会比较用得上吧，不然其他的应该不太用得上哦，单纯只有转珠比较偏没用。好，那再来的话，我们来到队伍技能的部分。那这个刚才提到的马林跟亚瑟有一个队伍技能，也就是他们彼此的进场会减 CD 3。那这个减 CD 大家可以记住哦。那这边再减 CD， 它是跟这个艾斯卡诺哦，这张卡片两张都可以再减 CD 哦。所以等于马林搭配刚才那两张，最多是可以进场减5 CD 哦。5CD， 那我们回来看他这个 CD， 等于是三回合之内就可以发动了。不过这个进场减 CD 也非常容易受到来自各式各样的外在条件影响吧，比如说敌方重置技能他就没有用了。好，那这里的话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艾斯卡诺的一个主动技能。不过我现在看到他的脸就想到他很崩坏的那个打斗跟团长，你们有看过吗？第三季的那个我觉得很强。没有看到他脸就会想到这件事。好，我们来看一下亚瑟。亚瑟呢，他是 CD6 引爆弱化，以及一盒内 30% 追打光跟暗攻击5次，并且手皮消除一组火会增加一个 EX combo。 他加的不是 combo， 是 EX combo 啊，所以比较可惜啦。那我觉得加 EX combo 基本上除非他出一个什么EX combo 大于10的这种盾牌吧，不过这样出就有点过分了，因为有些队伍都没有 EX combo， 所以我这样看起来它主要是拿来增伤做使用，以及解这个光暗属性盾啦，不然其他的我觉得就没有什么用。它这个还不给炸板，它这个只能引爆弱化珠，就感觉没有什么真的一定要练的感觉啦。然后再来的话来看一下看板娘哦，这边是没有释出这张卡片的主动技能，有点可惜。好，那看板娘的部分是10抽卡片，那光人 CD6 完全回血加不受中毒以及转心珠，那而且是持续三回合的。那不受中毒的光人，这大概是第一张，所以他这个能力来讲算是真的很 OP 的、哦、不过要是七大最惨的持续三回合不受中毒，如果只有一回合的不受中毒，在现在来讲就比较不实用，因为现在中毒盾大概都是5回合以上的啦，所以还是要有持续的效果比较好。所以这个大概就是在让七大罪为主的队伍比较有这个中毒解中毒的能力。好，那大概他跟1%大奖还是有一个三维上面的加成，不过这个每1%大奖他还是主权魔会比较暴力啦，主这个七大罪全世界大概只有生命力比较高的这个优势而已哦。那所以还是比较推荐的是主权魔。好，那再来看一下更多的双周副本多洛尔。那这张卡片呢有一个组合技能，不过现在看它主动技能是 CD6， 那可以引爆中间四直行加上转木强化，不过它主要是跟这张卡片去做一个组合技能了。那主要是转出6种符石，那可以解无数强化盾，并且还有一定给人类已经妖精的增伤哦。所以主要是这个是人跟妖嘛，所以主要是放进这一次的二奖金恩里面作为队员，有一个组合的效果。不过这边依然是比较可惜啦，没有释出这一张卡片的技能，就释出多洛尔，所以他大概就只释出一半，我觉得有点呛。还有组合技能又不释出完整的，那这很难去分析，你知道吗？不过就抢先的带大家一起来看一下这个释出的这几张卡片啦。那以上大概就今天影片内容，如果大家想看更多关于新的影片，别忘了可以按下你的订阅按钮以及旁边的小铃铛，下次有新的影片就接通你。我是桑卡，我们下部影片再见，大家拜拜。